多少度啊？15度啊。哎，这个能哪个样子的？那个追踪是一个球是吧？打到这一边可以旋转多少度啊？180度。右边是旋转0到90度。OK， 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看到了，再切细一点。它这胶的这个是。喂，哪个是的？那个4爪卡房有，我没当然买过。你是在我们仓库那里拿的，是不是？啊？嗯。行吧，我们去看一下吧，我拿回去买这个去了嘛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好的，我再问一下。球队是什么意思？我在房里。然后现在变成这样，如果到时候它这样稍微磨掉一点。你这里不是10度吗？弄的15度，10度不准。不准，你怎么知道是啥？你看，关一下就可以了。你讲英文嘛？你开始你说嘛？你不说他哪里不知道？第一，明度讲英文开始，正式开始。我不会讲，不会解说。到时候文字给他。看到没有？看了。你看不得清楚？